上集说到，不信邪的小姑子把婆婆接回家住，结果落得离婚卖房子的下场。婆婆无处可去，又找到了儿媳。你现在就两个选择，一是回到我的房子照顾我，二是让我跟着你们住在你们的出租屋里。嫂子不要答应他，活该，没有人给他养老。前面我还可怜他，把他接到家里面照顾，结果我好好的家就让他给我毁了。妈，你赶紧走吧，这里不欢迎你。就算你们不欢迎我也没有用，我今天已经找了社区的工作人员来帮忙了，他们很快就会过来的。让你嫂子选择回家或者我跟着住，这是社区给我出的主意。他们说我的要求非常正当合理，你嫂子必须选一个，不然我可以告他，到时社区也会帮我的。女儿，你和你老公离婚是早晚的事，不要怪我。就因为我叫他给我倒洗脚水，他就把我赶出家门，这种男人根本靠不住。你现在还年轻漂亮，他还肯要你，等你老了，他也会甩了你的。你就别怪我说实话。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很了解我老公是什么样的人，你私下做过多少小动作，我也一清二楚。你天天凌晨4点就爬起来，故意弄出响声，让我老公没办法睡觉。我老公是做律师的，保持好的睡眠很重要，这个你不是不知道。更过分的是，我老公上班赶时间的时候，你竟然往他唯一的一双工作鞋里倒水，害得我老公只能穿着湿鞋上班。你还经常吃完水果就直接用我老公的衣服擦手，我都亲眼看见你这样做过不下10次。他每天下班就很累了，你还整晚的指桑骂槐，真不知道谁能忍受你这些缺德事。我老公只能天天住单位，连床都没有，这种日子你让我老公怎么撑得住啊？谁让他不尊重我的，他就是活该。离婚以后是不是没给你分财产？你们结婚1年多了，他都不在房本上加你名字，这是真的把你当成一家人吗？我看他早就做好了离婚的打算了，只是借着我住进你家的这个机会离婚罢了。我原本以为离婚了他会把房子留给你，结果你自己都没地方住了。你说你是咋混的？别人离婚了都是有房有车有钱，你这离婚了连一根毛都没有捞到。我早都跟你说过，趁着你们感情好的时候把房子车子都捞到自己手上。你不听我的，现在好了，年龄大了不说，还是个离过婚的，以后都不知道能不能再找一个。我有你这样的缺心眼女儿，我都嫌丢人。谁告诉你我是净身出户？我老公虽然没有把房子给我，但他给我留了20万。关键是我凭什么要他的房子？房子是婚前他爸妈给他买的，我结婚的时候你1分钱的陪嫁都没有给，还问我老公要50万的彩礼，我老公实在拿不出来，最后给了30万。30万比起别人家的彩礼已经够多了，你还不知足，还嫌弃我老公穷酸，冷嘲热讽的把他贬得一文不值。结婚以后还想让我把房子和车全都霸在手上，你没脸没皮，我还是要脸的。你连自己的亲闺女的家庭都能祸散了，像你这样做人做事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你看到时候谁给你养老？我才不怕没人给我养老。法律规定子女必须给父母养老，你们敢不给我养老那就是犯法。有人上楼了，应该就是社区的人来了，你嫂子就算再不喜欢我又能怎么样？等会社区的人来了，他还是得让我进门。社区同志，你来了。这就是你儿子家吗？你说你现在病了，需要你儿子儿媳照顾。是呀，我有心脏病，身体很虚弱，平时的饮食起居需要有人在身边照顾。这就是我儿媳，还有一个是我女儿。我女儿有点丢人现眼了，她刚离婚被她老公赶出来了，现在连住的地方都没有。不提她了，我说我儿媳吧，我儿媳其实是个挺好的姑娘，乡下来的，特别能干活，家里的家务都不用我操心。她就是心眼太小了，稍微说她2句她就不愿意了。你说我是做婆婆的，说她2句不是很正常吗？她就离家出走了，现在这是她租的房子，1年白白扔出去好几万的房租。我那个房子很大，100多平米，现在就我一个人住，她要是和我住一起，这几万块钱不就省下来了吗？可能乡下人心眼都不大，她到现在都生我的气。我找你们过来也是想和她缓和关系，以前的恩恩怨怨都过去了，我也不想再追究了，甚至我都可以给她道歉。我现在想和她处好婆媳关系，我都已经是黄土埋到脖子的人了，还有什么看不开的？你婆婆叫你小慧，那我就也叫你小慧吧。
你看你婆婆都先给你道歉了，你也不要一直揪着不放，多念着她点好。牙齿嘴唇还有磕碰的时候呢，一家人谁多一句谁少一句的，不要那么计较，多包容一下老人。按理来说你和你老公是要给他养老的，不然到哪里都说不通。他现在这么大年纪了，又有心脏病，身边没有人怎么行？你老公人去哪了？你先让你婆婆进屋再说。我老公还没回来呢，大哥，我绝对不能让婆婆进门。你可能不太了解，我婆婆表里不一，嘴上说的好听，私底下要多坏有多坏。我旁边这位是婆婆亲生女儿，上个月还把婆婆接回家照顾，结果1个月后就被婆婆搞到离婚收场。我和老公本来就是和婆婆住一起的，住的还是她的房子，她搞得家里乱七八糟，鸡犬不宁的，我们都没有办法正常生活，逼得我们不得不搬出来，宁可租房子也不愿意跟她住一起，请你理解我们的难处。你可不要在这里胡说，你婆婆都这么大年纪了，身体又不好，她怎么可能影响你们生活？我也不是随口编造，我把我们家的事情告诉你吧。我婚后从来没有要求婆婆动手做任何家务，我还经常给她按摩肩膀和腿，我觉得这是作为儿媳应该的。但是我再怎么孝顺她，她都不领情。我只要得空闲下来，她就故意制造各种麻烦。今天用可乐泼地毯，明天把墨水往墙上甩，后天不小心把碗筷花盆砸了。她一肚子坏水，整天变着花样让我下班后一刻都不得闲着，总看不起我这个农村媳妇，说我有力气就该多干活。她还整天盘算着怎么刁难我，她的脚有严重脚气，还要我给她洗脚，故意让我也染上脚气。我不愿意，她就说我不懂尊老，还总怂恿我们离婚。我实在忍无可忍，只能搬出来自己租房子。我都做好离婚准备了，幸好我老公支持我，也和我搬出来了，我们的婚姻才保住。我实在太冤枉了。小慧说完以后，小姑子也把自己的委屈说了出来，从婆婆半夜起床打扰他们睡觉，一直说到婆婆往她老公鞋里倒水，把社区工作人员听得愣住了。他们也没有见过这样难缠的老人。阿姨，他们说的这都是真的吗？你这样的情况，你让我怎么说？这个事不是1、2句话就能调解的，你要把你的情况如实的告诉我们，我们要出具专门的调解方案。我今天还有其他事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不行了，我的头好晕，我现在要先躺下来。小慧，你快把我扶进去，把我扶到床上躺下，我心脏病要犯了，要是有个什么意外，你可负不起这个责任。